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Newman 长宝。现在呢，我们的任务就是去野可洞刮灯不溶。对哈、哦，刮灯不溶。我真的是去山洞哦，你看面向山。刚刚我忘记跟大家说，这个是怡保的野可洞。对，所以我没有来过，所以我顺便带大家去看看野可洞是长什么样子的。哇，有 rafting 哎！老板想吃榴莲，所以我没有办法，就吃呗。可以吃啊，现在。对呀。对呀。很好吃，很好吃。如果马来西亚的成人就12块，12块就是我们以第2的方式来去这个野可洞。哦，现在我们来到刮灯不溶。哇哦，第一次来很特别。这边是跑水路的。跑水路的吗？哦，我们是跑干路的，因为我们没有带毛巾嘛，所以也没有带另外一件衣服，所以湿掉我也不知道怎么办，所以我们就走一些干路了。那么这一个是马来西亚最大的天然石灰岩洞。那么洞顶呢，有5个巨大的椰子壳所组成的。我是人生第一次去到这样特别的洞。我只去过黑风洞，然后这个洞我没来过。哦，我觉得很壮观诶，我几乎都没来过这样的地方，所以觉得很新奇。哇，这个洞超大的，很美，真的很美，很喜欢。那么它每一个圆顶呢，都是由不同的石笋跟钟乳石所组成的。其实那个地很滑哦，对，因为刚刚下过雨吧。有没有看到中间还？学那边。我现在爬到好高哦，你看，但是那个地很滑哦，好像就是那个水流了，然后一直踩到有滑滑的感觉，就是不够稳，不够踏实。对，每踩一步都有那种好像溜冰的感觉，蛮滑的。下。其实这个路程呢，1个小时多。我们刚刚买的那个票是1个小时多那边写，所以我觉得我这样拍下去啊，慢慢拍下去，1个小时多拍不完。所以呢，就用最快的方式介绍这一个野可洞给大家。哇，这个爬到脚都会酸哎，好多楼梯爬哦。吃饱了不要紧。啊，吃饱了，刚刚吃饱爬山，会不会呕出来？不会，消化很好。
我们刚刚买托儿的票，所以还可以继续上去。OK。噔噔噔。好高哦！我很好的运动。你有风了？哦，没有风，那个风从哪里来的？风从哪里来？好暗哦。不光。对。噔噔噔噔噔噔。哇！来到这边，开始那个声音开始很安静哦。刚刚之前有很多水声，然后一来到这里，没听到水声了，整个很安静。对，很不习惯。哇！杰伦，嘿，看一下杰伦，是吧？像不像杰伦？Green 台呢？很黑耶，看不到东西了。我开灯一下，我开手机的灯，叮，还是很暗。二容前面的，这里终于感受到有一阵凉风吹来。有。对，刚刚我冒汗了，一直很热。Hello。哦，他们开始进去了。我们跟队比较好，安全一点。哎，要不要进去？进。慢慢开始受不了，很难呼吸。恐怖，不要。很恐怖，很黑耶。但很好奇啊，因为一片黑。哇，好高哦！哇，感觉我有恐惧症。哎，我们已经差不多顶部了哎。里面有看到发亮发亮的，它是水啊，水落下来。我们就在此结束了我们今天的爬山。如果喜欢我这个影片的话，请分享留言，然后按个关注。那谢谢你们啦，下次见好不好？拜拜，我是 Newman 长宝。再留一会儿好不好？好了，不要打扰大家了，下次见。